好的，OK，那今天就欢迎大家来参与线上的产品的说明。好，那今天的大概的流程也会让大家知道，就是说安转不动产区块链平台里面在线上签名系统、线上签约系统的一个发展状况，以及未来将如何去使用我们这套系统。那有别于以前在 eCountry 跟现在目前的系统，那我想现在目前这个系统是更优化于更使用在更浅显易懂哦，操作方便，那也有跟催系统的一个服务。好，所以接下来大概我想在讨论之前呢，也最近大概都是法令上面三读通过的电子签章法也谈得沸沸扬扬。那我想电子签章法也先让大家知道，就是说为什么我们这套系统会修改了2个多月，然后以至于说现在电子签章法通过之后，我们才拿出来让大家再使用。那当然就要先了解电子签章法的一个内容。那我简单的说，今天大概Johnson 这边花个10分钟的时间跟大家去报告一下目前这个状况啊。就电子签章法它已经修法通过，从民国90年一直就已经立法到现在。那这次修法是重点是为了要让红字的部分就是数位经济电子化的一个政府、电子交易及数位金融跟电子商务这一块。那我想在电子商务其实已经用到相当多电子签章法的一个运用。那只是说现在目前这次三读通过之后，它几乎让所有的产业都能够运用电子签章的一个效力去进行一个法律行为。好，那以往可能大家都在于债权行为，这次已经提升到就是一些物权行为。好，那所以电子签章法呢，这份资料是来自于行政院新闻处的一个资料哈，就是它是为了要提升效率、减少成本、确保交易的安全以及减少环境负担。所以减少环境负担就是纸张的浪费了。那提升效率，事实上已经跨越时空、跨越国境，都可以符合这个电子签章法的一个运用范围。好，那未来在签名，就是这个法令通过之后，现在在签名其实已经跨国境都有效了哦。那这个当然可以省掉非常多的一个不方便。好，那电子签章是什么？那主要它是用于在最重要就是辨识签署者的身份，就是确认当事人本人的身份，然后才能确保这个文件是当事人签名的。所以如果假设啦，只是像以往在手机上签名、平板上签名的电子文件，或者像疫情时间有些业者是把手写签名呢存成图档，或者说用扫描方式呢，用传真的方式去传真，然后让对方签名，这个都不算是电子签章哈，都不算是电子签章。现在的电子签章法是要能够辨识签署者的身份，也就是说，他需要有一个做过一个 KYC， 需要有一个加密的行为啦，那这个才能够确认当事人本身的身份。那第二个就是说，电子签章它需要强制使用吗？其实，这次修法里面内容也谈到，就是当然当事人第一，他可以拒绝使用这个电子签章的权利，他可以使用，他也可以拒绝使用。然后，那第三个就是说，数位签章跟电子签章有何不同？这是在电子签章法里面是明确规定，数位签章跟电子签章的效力，好，都属于电子签章的范围。数位签章跟电子签章的差别在哪里？其实就宏志这边说的，电子签章就像是一般的印章，数位签章比较像是印件证明。好，所以数位签章啊，它是一个加密技术更
更复杂的一个更缜密、更严格的一个数位签章，所以现在目前政府也在陆陆续，哎，请说，有人举手嘛？哈，应该是可能是按到。好，那数位签章比较像硬件证明啦，那这个硬件证明它是透过更复杂的加密技术，等于等级更高。好，那政府现在目前正在针对数位签章，所以数位签章是政府机关发出来的凭证，有可能是透过 QR code 去发出来的凭证，而且可能也只有单一有效了哈，所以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硬件证明。OK，那所以这是草案修正的重点了哈，就有这6点。第一个就是明定哈数位签章为电子签章的一种类型。好，那当然第二个就是电子签章的文件不得因为它的电子邮件而否认它的法律效力，也就是说只要是属于电子签章的范围都是有效的。第三个就是说，他给予相对人反对的机会，就是他可以选择是否要用数位电子签章。好，那第4个部分就是说，政府机构发的那个凭证的数位签章是推定为亲自签名跟盖章了。就我们刚才说的，这个凭证是属于硬件证明类型的效力的啊，这是修正条文第6条规范。好，那再来第5点就是说，它电子签章删除现行条文中，就是行政机关得公告排除本法适用的部分啦。以前物权行为是被公告排除的，好，只有债权行为是可以用电子签章去签。那未来也就是说，政府机关要排除电子签章法适用的，应该要用法律来定制啊，要用法律定制，所以这个要用法律定制，那难度就更高了啦。所以说几乎啦是一体适用啦。那以后针对就是物权行为，也是在电子签章法的适用范围内的。那第6个呢，外国凭证机构许可原则的增列啦，那这就技术对接的一个合作状态啦。它是因为台湾是属于比较特别的国家，不是每一个国家都有邦交。好，那但是民间企业的互动是很频繁的，所以考量这样的一个部分，所以用技术民间企业技术对接的一个合作，也可以认同对方所发出来的电子凭证。好，那这个部分只要经过电子签章的一个认可，双方的技术合作是认同的，那这一样都有效。好，那再来就是我们再谈到就是 DocuDay 天天签哈，天天签这一块呢，当然我们希望在线上的各位伙伴都能够每天签约，每天成交。哦，那 DocuDay 是每天都会提供各位线上的一些服务了哈。那简单说 DocuDay 它的效能，然后就是说我们是运用 AATL 的一个国际认证机构的认证标章，加上区块链的双重认证。双重认证，也就是说，当您今天签了一份合约，它除了有 AATL 的一个国际认证，好，那当然也会加上我们区块链的一个认证啊，等于说你这份合约的真实性是经过2个机构的一个认证啊，是双重认证，更具有公信力。那第2个部分就是我们运用授权式的规划系统，这个系统就是说它会有职级之分或是层级之分，会以授权的方式去授权可以使用的人员。那这个更适合公司内部行政作业流程。我们都知道，就是说，要数位转型之前一定要数位化。那个数位化的开始就是从无纸化开始做起，但无纸化需要有系统的去管理你所有的文件。那 DocuDay 现在
有这样的一个功能，让你有阶级的去管理你所签署出去的一些文件内容。那第三个部分就是 DocuDay 是专属于我们不动产产业的线上签约系统，所以我们在系统内部呢有多类型的不动产专用的合约，这些专用合约其实就包含像一般合约、一般委托、专人委托，那契约书更改附表，那也有像这个流通协议，或是授权或是存证信函等，这些都是专属于不动产业者会碰到、会需要的一些合约。那在 DocuDay 里面你都可以找得到。那另外第四个就是动态追踪、主动回报目前签署的状况了。那我们不会说啊，这个文件送出，等待对方签约的过程当中都完全不知状态了。DocuDay 现在会主动式的去通知目前签署到哪几个步骤。那完成签署的同时，我们就会有 AATL 认证，然后过程当中也有这个时间轴，所以每一个标准的每一个步骤都会有它的标准，那也都会有它的一个传证效果。那多了就是一个主动回报你目前签署的状况。OK， 那我们就说，不管 B to B 或 B to C， 我们都希望借由线上无纸化、数位化的一个过程，能够让签约的速度加快，减少签约的成本。那以至于说在流通协议书上面呢，各位签署的速度能够加快，也不用免去文件传送往返的一个过程，让这个效能更有效。那当然就减省掉很多的时间成本。我们都知道时间是最重要。那最后在销售以及交易过程当中呢，也能够透过无纸化的方式、线上签约的方式去完成。那因为在1年多前，我们大家都在期待这个电子签章法3读通过。那现在目前已经3读通过之后，就确定实施的日期了。那我相信在今年一定会实施。那今年实施的情况之下，物权行为应该也会走上应用的范畴，它可以运用的领域相当多了。那当然Johnson 这边建议说，数位化之前先从最简单的，就像委托、契根或者授权或者流通协议这个部分呢，去善用这样的一个系统，以至于后续当数位化程度已经到达一定程度的时候，其实未来就是无纸化的签约了。这些都是我们可以一起期待的应该成长速度会非常快。好，那 DocuDay 现在目前我们用 Adobe 的系统的认证它是一个数位签章的一个认证系统，目前可认证的国家相当多，几乎所有大国7大工业国都有，亚太地区所有你读得出来的国家也都有。那也就是说，这些国家在用 AATL 认证的一个文件，它都可以认可它是真实的。所以我们这一次在优化这套系统的时候，除了去符合电子签章法法令上面的规范，我们也希望说嫁接国际的一个认证部分，让国际上的一个物件签署的文件效力是能够更扩及的。好，那线上签约的签名的部分呢，你可以用真正的纸张签，也可以用我们线上签约的系统来签，这个都在电子签章法是符合效力的。那这一次的界面又更简单，待会大家可以先看看我们是怎么去使用。好，那动态追踪我们可以让你随时知道你现在目前的状况。存证在保障上面呢，我们也是透过区块链的技术去保存这个合约的完整性。那最重要就是我们符合电子签章法，电子签章法的一个效力。那接着下来就是请Albert 这边是不是能够展示一下我们现在目前的对不起，在展示之前，不晓得大家有没有什么
什么问题要问这样。哦，刚刚讲到声音断断续续是，不晓得大家听的现在目前还 OK 吗？那个声音断断续续应该是设备的问题。那因为我们这边我希望可以把它那个设备里面可能浏览器有很多个就开启很多页面有关于的那关掉。一些影音的页面先关掉。嘿 OK。哦，刚刚我也看到，就是说，有伙伴有提到，就是那个影片的部分哈，我们有制作，待会除了我们操作部分以外，其实大概很快，其实大家都可以看到，就是3分钟内一定可以让各位把您的文件线上的签署的部分都签署完成。好，那这个部分我们就希望说效率的处理。我们每一个很珍贵的业务行为，然后那当然，如果说需要再进去操作，或是我们也会提供相关教学影片，可以让您再次回味，然后更熟悉这样操作的一个效能，这样子。好，那这个部分就请 Albert 这边实际操作一次，让大家一下这样子。嘿，那麻烦 Albert。刚才再讲一次，就是说我们在 Edge 里面，我们这边只要打入我们 ddmls.tw 这个网址，你就会看到有一个我们这边有一个在 YouTube 上面已经有一个可以注册的，这边大家有看到画面吗？那这个地方就有讲解我刚才讲那个注册的一个流程。那我也再讲一次，就是说进来我们的这个网址，你打上去之后，它会到我们这个页面。这个页面之后，你会看到就是底下一个注册，注册点进去之后，这边就是输入你的 mail。那你要注册的 mail 还有你需要这个密码，密码输完之后，底下打入你的大名。那这边可以选择你是哪一个品牌，那或者是你不想输入，你可以打一般用户，这样就可以了。那这边特别讲一下，就是说，如果是店里面你们是一家店要来分享给其他的店里面的营业人员用的话，你也可以申请，就是跟我们讲，我们会把你的你们公司就是专属把它归在你们自己的公司可能是哪一家分店，我们会把你归属进去。那这个好处是待会在后面会讲，就是说你们以店家里面你们的合约契约书的部分可以分享，大家都直接在界面里面天天签里面直接可以去调阅分享，这样就好。那在这个部分你注册完，你送出按注册的时候之后，你会在你的信件有一个启动的一个按钮，按下去之后，你就自动会登录到我们的页面，就不用再打密码。那这个密码你自己再记了，之后忘记可以自己再更改。那我们在这边，我们就是你已经注册完登录进来的这个画面。那在这个画面里面，我们当然就是很简单，就是跟你使用 LINE 或其他一些平台都一样的，是很直觉式，你就知道怎么去使用。那这边当然有一个会员个资，会员个资我们必填的栏位，事实上我们已经降低，你只要填真实姓名，还有你的手机，还有性别，这样就 OK 了，其他就不用。我们刚才讲到，就是在会员资料这个部分，我们会员资料里面只要必填这个有星星的地方，只要必填这些地方填完就好。那你只要是有跟我们合作，就是你要针对公司这个部分，你就必须要选详细一点。那你就把你们的经纪业的名称把它填上去。那你今天是中介或者是建商都可以在我们这边填写这个资料。那基本上你这个填完之后，你按储存就 OK 了。那我们再来讲，就是说，因为我们每一个我们做的合约都必须，刚才有讲到，就是我们的有一般的跟专业的，一般就只有是 Adobe 的认证，那专业是还有加上我们的那个区块链的认证，
所以2个价钱，一个是我们现在的定价是基本 Adobe 的认证是30块一份，那假如有加上区块链是60元，那这个部分都可以先储值，我们都必须先储值再去做扣款。那这边我们有让你在这个地方可以立即线上的一个点数的一个购买，你点了点数购买这个地方会有一个电商平台，就是你可以针对我们这个去加购你的这个点数，那我们一次是300元，那你可以加购，你点了进来之后，你看你可以就是在这边针对你这个300元你要几份，你假如是说你要2份或3份，就是变600、900这样倍数去增加。那你假如OK 了，你假如是要购买，你只要打错或怎样，直接这边更改就好了。那就前往结算，结算的地方我们这边后端的我们电商平台就会给你记录下来，那我们就会跟你追踪，就你是否有汇款到我们的账户里面。因为我们现在是这个是用储值的部分，我们现在是用银行的汇款 ATM， 你可以去做汇款，那我们再来做确认。那后续我们会只要跟那个银行这边嫁接完成，就可以线上直接刷卡。那目前是还在进行那个部分的确认。那因为那个部分有关于就是储值的部分，我们会后续会再跟大家通知。那部分就这个你有银行的 ATM 汇款给我们，你有相关讯息给我们之后，像你这边下单，我们就会跟您做联系。那后续你汇完了，我们自动会帮您做储值的动作。那刚才回到我们这个地方，你已经有储值了，那我们这边就会有一个付款。不管怎样，你是为了让你做再度确认，像你这边你已经有购买的点数，我们有没有帮你记录换成点数的话，会在这边再做一个。你看到这边没有，你可以在这边会员这个地方，你今天像我刚才我又除了300，或者我刚才有除了1200，你可以在这边把你的那个银行汇款的单号把它填写进来。填写进来之后，你汇款金额储值这个部分我们就会记录下来，那我们会去做确认。那你这边都可以看到我们后面的确认时间，假如确认 OK， 这一笔就会转换成你的点数进来了。那我们再讲一下，你有这个点数，就直接到我们的建立按键的这个部分，你点数够，事实上你每一次进来我们这个系统，事实上你就到就是这边下一步就针对我们的那个天天签就可以开始做天天签。OK， 好。那我们刚才有讲，我们在会员这一个部分，我们必须去选对，才能对应到我们的那个，就是我们的资料，才能帮你做建立账号。因为我刚才改成21世纪那个部分就没有办法去建立。OK， 好，那我们点过来的时候，这个就是我们开始我们的这个天天签的部分。那天天签的部分很简单，你只要看到这个页面就可以很直觉的了解，就是说你这边可以去拖译你的PDF 档案，直接到这里面来。那我来看一下我们的。就是像你有一些像这些相关的这些你的 PDF 档，你都可以直接点选，直接就是它就可以上传进来。那上传进来之后，你就继续，你可以继续下一步就是说你去设定你这个签约的这个里面的所需要的，他的有哪几个人要签这一份资料，那你就可以把他名字还有他的 mail 在这边去做建立。你可以去新增，假如有3位就去新增3位，有4位就新增4位。那目前我们这边设定的最上限就是5位，那你们有需求超过5位，可以跟我们这边来提出来，那我们会针对你们再去开启，可能是多位也有可能，那我们就针对这部分再去开启你的上限这个值。
那我先放弃这一份，我先再讲另外一个是我们一开始你到这一个页面的时候有一个，这个是文件的建立，刚才那个属于文件的建立，然后我们有一个叫范本，范本就是说你可以先去建立你不同类型的这个范本。那这边你可以建立标签，就很像我刚才旁边这个建立了，可能有建案或者是租约的，或者是售的，还有就是斡旋或者是广告合约，或者是你可能是跟哪一家做任何就其他，你也可以在这边写一个其他，你还没有归类的话，你就打其他。那你新增的这些项目的时候，它都会在这边列出来。那你针对这里面，你可以先去建立范本，就不用除非你是很赶的部分，你可以想就直接文件去上传。那你假如是今天我只是想要把这些范本先建立起来，那之后可以调阅出来，就可以直接在用范本的地方去做调阅。好，那你这样建立范本，你就可以去点一样，跟刚才模式一样，就是直接去上传那个你要的那范本。那我们就这一个来做举例。OK， 好像有人举手，有伙伴举手。有什么问题可以直接开启你的麦克风，直接跟我们讲，没关系。没有可以切换。那或是你可以留言在我们这个聊天室里面，我们会请那个客服人员再回答你。OK， 好，那我们课程继续。讲到这边，有没有大家觉得太快或什么，请在那个聊天室里面跟我们讲一下。OK， 那我们继续讲范本的部分。那建立范本，我们一样就是跟刚才一样，我们就会上传，你可以去上传一个。那我们先用一个买卖斡旋书好了。那签署人，我们当然就我先用 A 这样来举例 ，B、C。那这边可以设定说他是要远距签约，还是其中你有一个人是要现约。那这边可以去做设定。那远距签约需不需要审核？就是这个部分你可以去勾选或不需要，就是他签了就不需要透过审核的人去做审核。那这些或者是整个附件可能你要把它传给可能是店东，或者是是某某人，那我们这边就把它写。那后面都是还是你说这边我稍微解释一下哈，就是这边签署人会有签核顺序啊。那当然我们知道一份契约里面，它会有买方、卖方以及买方委托人和卖方委托人。卖方委托人就卖方经纪人。好，那买方经纪人、卖方经纪人，当然还有一位是签证经纪人。好，那当然也有些公司会需要主管这边认证或老板这边认证。好，那所以这些签合的顺序呢都是可以调整。好，那也让大家知道，就是说系统里面呢，只要是相关当事人都需要签署。那这一个功能也是一般民间现在坊间各位看到的一般的线上签约所不同的哦，因为不动产经纪业有相当多当事人需要签名这份契约才属有效哦，必须要符合不动产经纪管理条例，经纪人都要签证哦，所以这个部分跟大家报告一下，就是签合人会比较多，所以会有一些通知的一些步骤。以上。OK，那刚才补充的那部分，还有就是说，你这个顺序你可以
你只要写完之后，你可以用直接拉拖的方式，直接就可以排列它的顺序。你谁要第一个先签完，是换第二个谁签，那都可以在这边直接拉动就好了。那我们在上面就会照这个顺序，他签完才会通知他。那他还没签完的时候，他收到的信件，他点了也没办法签，就一定是要等第一个签完才会轮到第二个人签，大致上是这样。那我们这样写好之后，像这个我可以先写一下。好，那继续，它就会到这个就我们整个合约书里面，合约书里面你就可以去针对你要去做签名的地方去做 bookmark 的地方，就直接拉等一下，点选之后签名的地方，像你这边需要签名，你就把它放出来，那你就把它放上来，它就会依照这个地方，那它需不需要必填？不是必填，你就要可以取消。那第二个这个地方也是，那刚才讲这个可能是 A， 这个是 B， 我就在这边直接把我刚才那 A、B 去圈选，它就会就是那个人签名的地方，它就只会放在这里而已。那底下还有一些地方，像你要图，你也可以直接用这个点了之后把它图放进去。日期的地方你也可以用这个方式，这个应该都不用说，就是或者是你需要有有些资料页面你要夹带文件，你可以把它点了之后就直接夹带文件。那比较一般的，就像这个就是要勾选的这个部分，像这个地方你要勾选，那你就可以在这边做勾选。那勾选这个地方，你还可以针对勾选的项目去做一个数值的，就是让人家内容的一个选项。那这个都可以大家可以去踹这个东西，你就会发现就是这个蛮简单蛮直觉式的。那这个也是一样，你只要是要用点的，就是直接用这样。那可能有两个，一个是是与否，或是你这边是打可以。都是可以用这样的方式去做，直接在这边做确认，这样就好了。那你就这边送出是整个文件好才送出。那再就是底下也是一样，但是我们这个范例是因为这些都没有填，我们不应该是应该是你们自己有填好的这些东西，你上传这个文件就好。我们这边是给你的范例，你可以把它下载下来，都写好之后上传上来，只要针对签名、印章，还有一些其他你觉得你还没有写的地方，要叫他补充的地方去做这样的一个编排，不是叫大家全部用这个方式去编排，会比较累。那除非你们有秘书或怎样，你们愿意是把整件弄好，成为一个范本，给底下就是营业人员去使用，也可以用这样的方式，只是说这个会比较花时间。那我就觉得说，你们可以自己去取舍这样的一个功能。那这边你做好这样整个一个流程的一个编排之后，你送出之后，它就会在这里面建立你刚才这一份新的合约在这里面。那我们刚才是这一份，今天5月7号做的这一份就会在这边签署人，我刚才在里面只有设 A 跟 B 这2个，那更新时间什么这边都会记录下来。那我按使用我就可以开始，我针对这时候才是针对这个 A 是某某某，我再针对他的名字，在他 mail 去做建立，把这边那我这边副本是要给谁，这都设立好之后，我送出的时候，他就会把这个信件寄给这个整个合约要签约的人，还有就是这副本会收到可以去看这个文件它的进度的人，这都会在这边都会显示起来。那我们再回到这边，我先放弃了，回到这个上面，我们在首页的地方，我们就会看到
你不管是需要签署，你刚才假如送出去还没有开始签，它会是在需要签署的这一份。那你已经送出之后，已经有一个人签了，他会跟你讲说这是某某某已经签了。那你在预览的时候，他只要签好的时候，他就会在底下，他签约的框框那个部分就会带上他签名的那个。等一下，我看一下在这边，他就会这一份档案就会有他的签名放上去了。那每一个进度，每一个人签约都会在这边一直马上就显示出来。那整份签好了，完成了，就是在这边看，这边就有，或者是中间过程中有人拒绝，或者是怎样没有签，或者是取消整个合约。你假如说啊，这个部分这一份要做取消，你按取消之后，这边都会显示出来。那这个是大部分这个部分就是会这样去完成。那这个可能就大家可以去try，应该很容易上手。那刚才讲了，我们那个范本就是你去建立好的每一个范本，你就可以把它归属在你所需要的那个标签里面。那我们讲到一个子账号的功能，它子账号就是说，你假如是今天是店家，你如果是店家的话，你就可以去看到你其他在这个店家里面你开立的子账号的人员，那你就可以去看他们在这个文件上的签署，就很像电动，你就知道你底下的人谁在签署这些的进度，都可以在这边一目了然去查询他的进度。那大上是这样，那我们这边有一个说明文件的部分，你点这个问号的地方，点了这个说明文件，可以到我们这个协助中心哈，就我们天天间里面。那天天间里面有一个范本管理，范本管理这个我们有一个会员独享的一个区域哈，你点了会员独享，你会看到我们像这个是今天的这个文件，这个是我们的介绍内容，在这边你可以今天我们的简报内容，你就可以在这边做下载。那底下有一个范本下载，范本下载我们有提供这些范本给大家。那如果各位你们觉得你们还需要怎样的范本，也可以跟我们告知我们，回馈给我们，那我们可以再补充这些地方给大家做下载。那这些内容是什么？你们可以在这边看，及时的可以看这边的，而且这个是我们的这个委托销售契约书的范本。那这个是定金收款的凭证。那再就是其他的，就是你在那边我们都会有范本的内容及时显示给你看。那你这些范本你要下载，你直接在下面点了，你就可以下载。那陆续我们会在这个会员中心的就下载区会放大家可以下载一些文件。那还有一个协助我们刚才讲这个里面教学的这部分，因为我们这才刚弄建设完，我们陆续会把文件管理如何做文件管理，签署我们刚才讲那些，还有账号管理这部分，我们会做出PDF 档案，还有一些教学的影片会陆续放在这边让大家去做调阅。那你如果对于我们的常见问题，你希望你们加入我们的 Line bar， 我们的 Line 里面，就是原本你们也有加个，很多人也有加入我们的那个安转的 Line bar， 好 ，Line bar 里面我们会针对常见的问题，会在上面直接用机器人跟你做互动，就是直接把你们的问题回复给你。那针对今天讲解的部分，不知道有什么不了解的，可以提出来跟我们询问，都可以马上回答给各位。如果可以下一页吗 OK， 对，现在跟大家报告一下哈，一般签证啊和专业签证的差别是差在就是AATL 的一个认证加区块链的存证哈，我们都是存在不同的区位，好，那等于是分散式的一个存放地方，好，那这些都是比较需要成本，所以
才会有那个专业签证的部分。其实一般的签证就已经具有国际法定效力，国际的法定效力也已经符合我们电子签章法的部分，所以在一般签证的部分 AATL 就已经是涵盖所有的部分了，所以不是因为它比较便宜就没有法定效力，先跟大家报告一下。那我记得之前的一份是40块。好，那现在目前我们这样一份呢是30块，也希望说，各位伙伴是善用科技的力量，尽快让自己使用线上签约系统哦。现在既然都已经3读通过，那我们也希望说大量去推广，好，那也让您就是说在我们DocuDay 的这一份系统里面呢，能够去享有不动产专业经纪人员所拥有的一个独特的系统啊。那我们当然DocuDay 比较适合在适合签名的领域啦，然后大概我刚刚大概也有大概解释一下哈，就是大概有7项的合约哈，目前是我们是可以提供。第一个是委托销售契约书的租售，啊，包含是专任和一般的。OK， 那第二个部分是契约书更改的部分，包含也是更改租约、更改受案、更改，还有一个是流通协议书，各店之间的流通或者跨品牌之间的流通协议书，减少书信往来的一个时间。第4个是属于斡旋契约书，也包含租和售。OK， 那第5个就是租赁契约书。租赁契约书其实租约，我这边也蛮常用线上签的部分去签掉一个租约，尤其南北东西这横跨两区哈，那有时候用线上签可以省掉非常非常多的时间。OK， 那第6个就是授权书。好，那第7个就是存证信函，有时候通知还是必要的。然后 OK， 那所以大概是用这些合约大概就有将近11份，然后11份应该算是13份，然后13份。那所以这都是我们不动产经纪业所专属的一些合约了。当然，在未来像房屋现况说明书也是非常需要的，这一刻也是我们在陆续建制当中啊，这一刻到时候都可以进去我们的房屋范本里面，去搜寻你适合的一些合约形态。OK， 那今天这个部分就谢谢大家的参与哈。那有任何问题都随时可以来电 ，Johnson 这边都随时在线上帮大家处理您所遇到的状况。对，那也谢谢大家参与，祝大家业绩长红，当然身体要很健康。好 ，OK， 谢谢。